一起揭牌，团成勇士，蓝叶创新，台湾大花生物科技园区胜利成功。伊在台南市政府经营将近二十栋的后壁区兰花新纪园区，伫个七月十五号由着农委会接管，八月三十一号举行告别仪式。农委会主委陈其仲、黄伟特市长，邀园区的业者含侪民意代表拢到场参加，见证兰花园区要来走向另外一个里程碑。后壁台湾兰花生物科技园区伫今日农委会正式宣布，中央要来做一个接管。我想林港伫中央交咱地方共同合作之下，咱这个兰花的产业会当看到未来更好的愿景，而且未来外销的环境会更如何如何。大家知道兰花生技园区是原来在台南县的时期，由苏前县长来开辟，那个时候中央就有出资大概2亿元，那后来在基础设施完备之后，那厂商进驻，但是毕竟地方的资源相对有限，能跟中央携手那是最好，对兰花产业能够更加开创，更上一层楼，那是最好的一个决定。因此呢，我们乐观其成。农委会主委陈其仲表示讲，伊正感谢着黄伟特市长促成这项工作，未来会努力让园区的营业额有到36亿到100亿，提供业者一条龙的服务。台湾兰花是我们所有农产品最具竞争力，而且也外销到美国、日本等许多的国家。那这个兰花园区之后，我们会用一条龙的服务，让所有将近在这个园区本来有营业额36亿，我们希望可以到100亿。我们本来的兰花出口，包括我们的花卉等，至少有60亿台币以上。如果我们在这里，那跟台南市政府共同的努力，让所有的业者从生产、检疫、冷链到出口一条龙，那我们认为未来可以让台湾最具竞争力的兰花行销到全世界。但是也希望说，接下来兰花生技园区跟地方接轨，能够不管在将来，不管兰花台湾国际兰花展能够这个如期举办，然后能够规模越来越大。那对于借助农委会的许多专业上的一个研发量能跟地方的这个产销量能，以及外贸协会的通路，那地方政府一定可以这个全力来协助。因此我们乐观其成，也全力配合兰花生技园区的这个改立中央。3、2、1，再